本节目由中华航空赞助播出。中华航空以最优惠的价格带您回台湾及中国圆思乡之梦。德桑蒂斯五月中旬宣布参选，特斯拉机密信息远超曝光内容，密西西比河泛滥威胁多州。各位观众晚安，欢迎收看4月27号的华语电视晚间新闻，我是玉新伦。多名消息人士今天透露，佛州州长德桑蒂斯准备在5月中旬宣布参加总统竞选。如果消息属实，德桑蒂斯将成为共和党内对川普最具挑战的竞争对手。根据此前的消息，本周内有多名共和党员前往其位于佛州的大本营塔拉哈西。根据多名共和党消息人士透露，佛罗里达州州长罗恩·德桑蒂斯正在悄悄为2024年的总统竞选活动组建高级幕僚团队，而他也将有可能最早于5月11日正式宣布参选。目前，该幕僚团队将由他的最高政治顾问佩克将军和大约7名其他担任高级顾问的共和党人领导。不过，本周之内先后有多名共和党知名政客前往佛州的首府塔拉哈西，因此这份名单仍有可能发生变化，因为已知的竞选活动最早可能在下月中旬正式启动。作为前总统川普在共和党党内的劲敌，德桑蒂斯何时官宣备受关注。有消息称，考虑到德桑蒂斯目前在民调中落后，他的部分支持者敦促他最早在5月11日宣布参选。但根据其中两名消息人士的说法，德桑蒂斯团队中也有人认为这个时候宣布参选为时过早。德桑蒂斯面临的局势目前也不是很明朗。就在本周三，德桑蒂斯任命董事会投票宣布一项对迪士尼友好的协议无效，此举促使华特迪士尼公司向其提起联邦诉讼，指控德桑蒂斯政府参与有针对性的政府报复活动。而就在消息爆出的同时，这位州长正在完成自己访问日本、韩国、以色列与英国的行程。他强调自己此行是为佛州寻找机会扩展经济伙伴关系，但此前外界就普遍认为此行是他试图提升自己的外交资历，为2024年之后角逐白宫暖场。这是德桑蒂斯自2019年以来首次海外访问。相关媒体指出，德桑蒂斯虽然说自己不是总统候选人，但他周一在日本受到了不亚于美国政治贵宾的欢迎。当天他和妻子一起到访日本首相官邸，与日本首相岸田文雄进行了近40分钟的会谈。商务部今天表示，美国第一季度的 GDP 增长率为 1.1%， 远低于经济学家预测的 2%。 虽然初领失业救济金的人数有所下降，但劳动力市场的疲软、国家债务上限的僵持不下，都在默默地给经济环境带来不小的潜在危机。拜登总统正式宣布2024年竞选连任的后两天，依旧对国家的未来发展充满信心。 We created 12 million new jobsWe created 800,000 manufacturing jobs. We have economic growth moving. 虽然拜登如此夸耀，但现实的数字却没有这么好看。初领失业救济金的人数虽然有所下降，但第一季度的 GDP 增长却只有 1.1%， 远低于分析师预测的 2%。 再加上迫在眉睫的债务违约问题，经济学家甚至认为市场的压力正在不断增大。 The dysfunction that we're observing in Washington is very disconcerting.昨天尽管有四名共和党人投了反对票，但众议院议长凯文·麦卡锡还是顺利通过了2023年的限制拯救增长法案。 We have lifted the debt ceiling, so nobody could worry about whether the debt ceiling is going to get lifted. We did it. The Democrats have not. The president wants to make sure the debt ceiling is going to be lifted. Sign this bill. 但白宫的立场却依然不变，他们强调只要是该法案涉及了政府开支缩减，那双方就没得谈。Happy to meet with McCarthy, but not on whether or not the debt limit gets extended. That's not negotiable. 麦卡锡在昨天的胜利也被外界看作象征意义大于实际意义，因为在如今分裂的政治环境之下，想要靠这些微弱的优势通过民主党所把持的参议院，可能性可以说是微乎其微。根据现在的态势，除非国会能够在6月5日之前成功提高上限，否则政府将会耗尽资金，无力偿还债务，经济可能会陷入衰退，美国作为全球金融避风港的长期声誉也会消失殆尽。
被指控泄露机密军事文件的前空军国民警卫队员特谢拉今天在马赛诸塞州出庭受审，检察官要求在审讯期间将其持续关押，因为他手中掌握的机密材料甚至比此前媒体所曝光的还要来得更多。马萨诸塞州检察官办公室提交的法庭文件认为，机密文件泄密者杰克特谢拉在等待审讯期间不应该获得保释，声称他已经构成了严重的逃亡风险，并指出他可能会在敌对国家那里避难，以逃避美国法律的制裁。检察官声称，特谢拉所获取的信息远远超过了互联网上所披露的内容，因此他已经对美国的国家安全构成了持续的风险。法庭中披露的文件还包括了对特谢拉卧室的搜查令，其中显示他的床边配有一个枪柜，里面藏有多种武器，包括 AK 系列的高容量步枪、手枪、猎枪和一个防毒面具。在他的房间墙上甚至还挂着一面带有俄罗斯军方总参谋部徽章的三角旗。检察官说，执法部门在他房子的一个垃圾箱里发现了被砸碎的平板电脑、笔记本电脑和一台游戏机。目前来说，杰克特谢拉已经构成了妨碍司法调查，因为他在被捕之前曾经告诉他那些在网上交流的人删除所有的信息，如果有人来找他也不要告诉他的所在地。检察官还指控他删除了发布机密信息的社交媒体服务器，并且购买了一个新的电话号码和电子邮件地址来躲避官方的搜查。法庭文件中还显示，在2018年时，特谢拉在高中被停课，因为他的一名同学听到了特谢拉谈论枪支的言论，并发出了种族主义的威胁。此外，在去年11月，特谢拉还在一条贴文中写道，我希望 ISIS 组织能完成他们的恐怖攻击计划，在卡塔尔的世界杯上制造一场大屠杀，并进一步写道，如果我有办法，我会杀很多的人。还说他想要清除那些心智不健全或是意志薄弱的人类。特谢拉的律师表示，他们希望法官在审讯期间能够让特谢拉回到他的父母家中，但鉴于他在过去的种种行为，这样的要求很难获得批准。而且外界也开始质疑，五角大楼怎么能让一个曾经发表过恐怖主义言论的男子轻而易举地获得了如此多的机密内容。由于冬季创造历史的降雪和积雪，随着气温上升，大量积雪融化流入河流，位于明尼苏达州的密西西比河近日泛滥成灾，沿岸多个城镇遭遇洪灾，多栋建筑被水淹没。当局目前已经启动了紧急响应，部分居民也被疏散。现在是维诺纳附近的密西西比河检测到的历史第四高水位，周三达到了18.8英尺，而沿河的居民正在受到它的影响。It's stressful. I mean, moving everything out of my garage basement and finding places to put it. We got about 5 feet of water going past the house. Lost a lot of firewood that I had down in the woods down there. That's all gone. We'll chase that down when it dries up.密西西比河现在的流速超过每秒20万立方英尺。Typically, in a given summer, we look at about 30,000 to 40,000. 高水位也对这个旅游城市产生了经济的影响。We're behind the schedule. Usually, we'd have our boat in the water for a week or two already. We're already refunding money and turning tours down. And unfortunately, because the water is so high, it'll probably be a few weeks before people get a chance to get their boat back into the water. 市政府正在尽其所能帮助居民，如全天候运行水泵系统。There's not a whole lot we can do about that, but you know, as far as the groundwater level, we are definitely lowering it with the pumps right now.维多纳的领导人在这一重要时刻对其税务征收系统表示格外的感谢。It's built in the mid-80s, it finished about 85, and they figure that it's saved us millions upon millions upon millions of dollars of what would be flood damage. As you can see, this would go quite a ways into town right now. 西班牙四月高温40度。消息过后来看国际新闻。教宗方济各宣布，十月的世界主教会议上将首次允许女性投票。由于主教会议数个世纪以来都是由男性主导，这一项变革受人瞩目。教宗方济各去年也采取了两项重大措施，让女性在梵蒂冈拥有决策地位。
过去女性只能以旁听身份出席教宗咨询机构世界主教会议，没有权利投票。教宗方济各宣布的变革性规定让五名修女有投票权。此外，教宗也决定将一份教廷文件所称70名非主教成员但代表上帝子民的各种信徒团体纳入。教宗将从全国主教会议推荐的140人清单中选出这70名神父、修女、执事与平信徒。罗马天主教鼓励主教会议将年轻人涵盖在内。梵蒂冈也已经要求这70人中有一半必须是女性。世界主教代表会议通常有约300人参与，因此大部分有投票权的与会者仍是主教。由于主教会议数个世纪以来都是由男性主导，让这项变革受人瞩目。教宗方济各去年也采取两大重大措施，让女性在梵蒂冈拥有决策地位。其中一项是根据教廷中央行政机构新宪法，允许受洗的平信徒可领导绝大多数的梵蒂冈部门，包括女性在内。他也在去年推出另一项措施，任命3名女性进入一个全男性的委员会。这个委员会针对遴选全球主教向教宗提出建议。即将登场的世界主教代表会议已筹备两年，梵蒂冈在这期间征询全球天主教徒的意见，请他们提供罗马天主教徒未来发展的愿景。支持者乐见有这样的咨询，称这是改变罗马天主教权力关系的契机。大熊猫一直都是中国与国际社会的外交手段，但如今中美关系紧张，患有皮肤病的大熊猫丫丫引发中国民愤，指责孟菲斯动物园对其进行虐待。如今丫丫已返回上海接受治疗隔离，这些毛茸茸的可爱动物似乎也成了政治博弈的工具。大熊猫曾经作为中国善意的象征，如今却变成了愤怒的中心。这只在田纳西州孟菲斯动物园生活的熊猫丫丫已经成为了中美关系逐渐恶化的最新受害者。20年前，丫丫和他的玩伴乐乐一起来到美国，成为了双边友谊不断发展的象征。但近期的影片显示，这只曾经毛茸茸的熊猫现在看起来较为瘦弱，毛发也杂乱无章。这样的画面迅速点燃了中国的民族情绪，许多中国人和动物保护倡导者都指责孟菲斯动物园虐待熊猫。在抖音、快手、微博等平台上，大量宣传大熊猫受到虐待的影片，也在反美情绪日益高涨的背景下快速传播。然而，这样的谣言即便已经被园方澄清，是因为丫丫患有遗传性的皮肤病，而且在中国的专家进行检测后，发现其实丫丫除了皮肤问题之外，胃口和体重都非常稳定，也获得了动物园很好的照顾。但那些由国家宣传机器所煽动的反美情绪，则让再多的解释也都变成了借口。但相反的，通过此类病毒性影片的传播，人们对那只送往俄罗斯的大熊猫如意则大加赞赏，声称这只活泼好动的熊猫证明了俄罗斯对它照顾有加。中国官方也大肆宣扬了大熊猫有助于中俄关系的利好发展。在北京动物园的熊猫展区之外，每当记者问到丫丫，很快得到答案都会是愤怒和指责，认为他们在美国受到了虐待。这位老人说，俄罗斯的熊猫就很快乐，因为俄罗斯人和中国人是朋友，至少俄罗斯没有对中国进行制裁。昨天，大熊猫丫丫已经经过了16个小时的飞行后被送回中国，它将在上海接受为期一个月的隔离治疗，之后就将被送往北京的动物园。作为中国熊猫外交的一部分，这只如今已经22岁的熊猫在孟菲斯动物园借住了近20年左右，它的一生也成为了中美关系从蜜月期转变为如今充满敌意的真实写照。受极端气候影响，欧洲南部连续两年陷入严重的干旱，西班牙正处于有史以来最热的春季，预估这一周气温将飙升到摄氏40度。春雨没来，反而热浪先来，也让西班牙超过六成土地干涸龟裂，严重影响到春耕。西班牙部分地区连续一周气温高达摄氏38到40度，比往年此时平均气温高出15度。西班牙南部城市塞维亚艳阳高照，民众不仅拿着扇子扇风，也在广场喷泉旁降温。当地民众表示，中午的气温实在热得让人难受。高温加上降雨量连续三年明显下降，严重影响春季播种。四个主要栽种小麦、大麦等作物的地区，今年可能全部欠收。
夏季农作预估也将短收 60%。 目前西班牙全境水库储水量都仅有 50% 甚至更少，民生饮用水安全堪忧。面对高温下可能提早的野火季，消防用水也可能告急。西班牙全境紧张备战高温，当地政府向欧盟求助，希望能获得援助资金。当地的生态研究人员表示，如果未来几天降雨量都没有明显改善，那么信赖雨水的作物，尤其是冬麦，产量势必会大幅下降。西班牙是全球最大橄榄油生产国，产量占全球一半以上，但过去一年年产量砍半，只剩78万吨左右。欧洲去年遭逢500年大旱，导致橄榄油价格飙涨60%。今年南欧地区持续高温少雨，分析师预警10月到2月是地中海橄榄收成期，如果持续不下雨，橄榄油只会越来越贵。现在让我们来看地方新闻。冬季风暴带来的积雪融化汇入了加州的多条河流，大量的河水冲刷竟然带来了新一轮的淘金风潮。不少人近日纷纷前往北加的河流沙地挖黄金，而商家们也借此机会重新兜售其百年前风靡的淘金设备。 We do a lot of different gold supplies in here。阿尔伯特·福塞尔是普拉克维尔五金店的第三代店主，该店于170年前开业。1852，Yep，second continuous operating business in all of California。该店位于黄金之乡的中心。So now instead of selling dynamite, I'm selling metal detectors。现在，福塞尔正在为新一轮的淘金热做着准备。So it's one of those points, like I haven't seen this in my life。$750 worth of gold right here。马克达顿是一位金属探测器专家。Anybody could find this right now。他最近在几个小时内就找到了这些宝藏。It's gonna get crazy though。达顿认为，在这个历史悠久的黄金之乡，今年会有更多黄金容易获得。詹姆斯·马歇尔在1848年的发现，永远地改变了加利福尼亚州。It's the biggest event of my life。被预测的淘金热是在这一系列的强烈冬季风暴侵蚀水道和岩石之后发生的。As the water comes down really quickly, especially in steep canyons, it hits the banks and washes fresh dirt right off the banks and liberates new fresh deposits of gold right into the water. 这难道会是黄金之乡的新的黄金机会吗？感觉开始现在有人像当年的四九人一样开始预热了。This year is going to be unprecedented. Time to go get some gold.再看看这个玻璃瓶里的金块，这是半盎司黄金，现在它价值$1000。由于冬季风暴带来的积雪融化，位于中加州的优胜美地国家公园，根据潜在的洪水威胁宣布将在本周五开始关闭。但官方的警告并没有阻挡民众的出游热情，截至目前仍有大量的游客把优胜美地当作目的地出行，甚至有人选择露营等待公园开放。优胜美地国家公园的数百名游客在隧道景区欣赏了壮观的景色。来自奥克斯特的科莱特古家正在这里欣赏美丽的瀑布。如果让他用一个词来描述这一切的话 ，stunning. It is beyond beautiful. With snow and water. Oh my gosh, are you kidding me? That's like the perfect combo. We're going to see a ton of folks, and the weather is gorgeous. There's not a cloud in the sky.卡罗琳·拉尔森感谢他在优胜美地山谷的部分地区即将关闭之前从宾夕法尼亚州赶来。Well, I think we did some lucky planning. Had we planned a few days later, we would have been very disappointed to not be able to go into the park. 但在夏松树露营园区的营地的情况并非如此。这些来自圣克鲁斯的露营者正在计划着因为公园的关闭而缩短他们原计划十几天的行程。This has been our big trip we've been waiting all winter for. We know we had such a wet winter. We got here. We're enjoying it while we can.
国家气象局已经为优胜美地山谷发布了从周四开始的洪水警报。温暖的温度将导致快速融雪，这可能导致公园内的河流、小溪和溪流发生洪水，而园区内的道路湿滑，水位上升，莫塞德河的满水并快速的流动也可能造成一定的危险。Merced River is usually a pretty lazy, very mellow, relaxed river. And as you can tell behind me and probably here, it is not that right now. 优胜美地公园的莱曼告诉我们，在埃尔卡普顿交叉口以东，包括优胜美地村、咖喱村和阿瓦尼将禁止游客进入。在优胜美地山谷东部的住宿和露营的预订也将自动取消并退款。公园官方说，星期五的关闭是一个艰难的决定，但他们认为游客的安全才是他们首要的任务。And we want to avoid a potential emergency situation of guests and visitors getting stuck and not being able to get in and out of the park. So this is just out of abundance of precaution and to ensure the safety of everyone coming to Yosemite Park. 稍待回来要看前进华尔街。欢迎回到华语电视晚间新闻，来看今天的前进华尔街。好的，主播，我现在纽约为您带来4月27日星期四美国股市的收盘情况。今早大盘继续上扬，脸书的母公司 Meta 的财报强劲，提振了市场情绪，抵消了美国一季度 GDP 低于预期的负面影响。道指在今天尾段升势扩大到超过500点，纳指也是抽高了超过2%。在今天收盘时，道琼斯指数上涨524点，收报33826点；纳斯达克指数上涨287点，收报12142点；标普 A 指数则是上涨了79点，收报4135点。经济数据方面，商务部周四的报告称，美国今年第一季度的 GDP 增长1.1%，低于经济学家2%的预测。放缓的主因是利率上涨和通货膨胀。个人消费支出价格指数上涨4.2%，高于预期的3.7%。此外，出口增长了4.8%，私人投资总额下跌了12.5%。ABC 新闻表示，美国经济的敏感时刻已经到来。过去一年，美联储实施了一系列激进的加息措施，以削减通货膨胀。到目前为止，加息在一定程度上抑制了价格的上涨，但是还没有达到目标。上个月消费者价格指数上涨了5%，显示上涨放缓，但是通胀率仍然高企，是美联储目标的2倍之多。二月份的全美零售额出现了温和的下滑，但是仍然保持着稳健，这表明美国家庭仍保留了一些疫情时期的储蓄。尽管目前的经济态势尚可，但是经济仍然面临着衰退的威胁。根据彭博社上个月的调查，65%的经济学家预测明年会出现经济衰退。个股方面的消息， Facebook 的母公司 Meta 今天发布了2023财年的第一季度的财报。数据显示， Meta 第一季度的总营收为286.45亿元，同比增长了3%，高于分析师预期的276.7亿元，净利润为57.09亿元，同比大降24%。其中，元宇宙业务亏损了39.92亿元。今年一季度 ，Facebook 的月活跃用户达到29.9亿，广告收入为281亿元，同比增长了4.1%。值得一提的是 ，Meta 第一季度的营收意外实现同比增长，扭转了前三个季度的下滑的颓势。对于第二季度的展望也是好于预期。Meta 预计第二季度的总营收将介乎于295到320亿元之间。另外，公司预估2023财年的总支出将介乎860到900亿元之间，维持此前的预期不变。受到利好消息的影响，公司的股价在今天收盘时大涨了13.9%，收报每股238.5元。韩国三星电子公布令人失望的财报，第一季度营业利润为6402亿韩元，较去年同期大跌了95%，营收下降了18%至63.74万亿韩元，净利润为1.57万亿韩元，同比下降了86.1%。三星电子负责芯片业务的部门出现了4.58万亿韩元的营业亏损，这是14年来的首次亏损。
在全球需求减少的情况之下，芯片的库存大幅的增加。展望第二季度，三星表示，由于大型资料公司对伺服器的投资更加的保守谨慎，预计记忆体晶片的需求复苏有限。三星预计今年全年芯片市场将同比萎缩6%，至5630亿美元，并警告说全年的困难状况将持续下去。在今天收盘时，公司的股价小涨了0.7%，收报每股64600韩元。以上就是华爱电视记者赵璐在纽约为您带来的报道。以上就是今天4月27号的华语电视晚间新闻全部内容，感谢您的收看，我是于新伦。在新闻的最后，要祝您有个美好的夜晚，我们明天同一时间再会，晚安。